那家伙回来了，谢谢哥哥。接下来交给我吧。萧炎，我还以为你听到风声跑路了。白山，真没想到你的脸皮竟然厚到这般程度。以前我还真是眼拙了，除了依附别人，你还能做什么？你就是萧炎，杜林强者。哼，我最后再说一遍，那共妃立刻上缴，火能一个子也不能少。若是不呢？那便打到你们听话为止。这样吧，我们单挑，你赢了，我们交出所有火能；若你输了，白帮3个月内不许再找我们心生麻烦。敢接吗？火大哥，别答应他，那家伙有些底牌，生气用起来，连罗侯都败在他手中。罗侯不过刚进入斗灵而已，打败他算不得什么。我们换个赌注，我赢了，你们所有人的火能全部上缴，外加他加入我白帮。若你输了又会怎样？若我输了，我答应白帮半年不找你们麻烦，如何？萧炎哥哥，和他比。星儿，半年后我会扫除白帮。开始吧。这萧炎啊，还真是不自量力。是啊，今日就让我瞧瞧你是否如传闻一般强。天火3玄变，青莲变。原来是强行提升实力啊，怪不得能打败罗侯。不过这种无法持久又伤身的法子，就是你的地盘。今日让你见识一下什么是真正的斗灵强者。萧炎能碰到那家伙吗？不知道，现在看不出来。果然有点本事，难怪如此嚣张。虽然现在短时间内能与父王正面抗衡，可一旦青莲变的替身效果退去，我就难以再战。虚火碎金眼。马一增。赢了！赢了！父王输了，把人带走吧。记住跟他的赌约。父王这蠢货，以为孙兴根本就无人能敌了，是不是白送萧炎半年喘息时间？走。好了，没事了。雷娜大哥，下手别太重了呀，不然被哥哥知道了又会责怪我。你确定要打？罢了，哼！要你立刻给菲儿道歉，滚出修炼室，并且以后再也不踏足这片高级区域，我就大发慈悲放过你。炼药师，难怪这么嚣张。不过区区一个大斗士，想凭这东西打败我，还差了点。那你就试试。这小子居然能同时使出2种火焰！小子，今日便好好教你怎么在内院做人。林娜，别管了！
将近1个月没见到头了，他的实力貌似精进不少啊！看来我们盘门很快就能出现斗灵强者了。夏云哥哥，你回来了。这个月辛苦你了。你这小子终于回来了！你给我的冰灵丹和洗髓寒灵液都用光了，快再给我一些！急什么？1、2天不驱毒又死不了。你这2种丹药是我在炼气塔闭关期间炼制的，再使用1个月，想必你体内的好毒便能彻底驱除了。你也太急了吧！秀儿，盘门最近怎么样？你不在的这段时间，盘门一切都挺好的。本来在你闭关的前1、2天，还有盘门成员在外被白帮刁难，不过后来托你在炼气塔中的威风，他们现在可不敢太过放肆。哦，没想到杀鸡儆猴竟还有这般好处。的确是有好处，可坏处也不小。怎么说？雷娜倒不足为惧，可是你还得罪了柳妃那个无理且记仇的女人。她的哥哥可是强榜前10的顶尖高手，霸枪柳青。恐怕就连你那青紫火莲也奈何不了他的猎山枪。霸枪柳青。你也别担心，那家伙现在可没空给柳妃出头。再有半年多时间，便是5年1届的内院大赛，他呀正在没日没夜的闭关修炼呢。不过大赛结束后，他会不会找你麻烦，那就不好说了。内院大赛，我怎么没听说过？这大赛和普通内院弟子无关，是强榜高手间的比赛。若是能在比赛中进入前10，便有资格成为长老备选人，还能获得一次进入天坟炼气塔第8层的机会，接受星火本源锻体。星火本源，难道是陨落星年的本体？泰山，劫泰山！跟他们拼了！找死！雷动八方！现在就把青木仙藤给了我，就不怕我给的丹药并不能彻底将你治好？哼，这么大的盘门，我还怕你跑了？我们之间虽说是交易，但我林燕的命绝不是区区一株青木仙藤能抵消的。日后若是柳青找你麻烦，派人通知我。告辞。这家伙虽然脾气暴躁，可也不失为可交之人。他们打开了丹药销售的局面，也算逐步进入正轨了。之前答应给兄弟们的奖励可以安排下去了。桃儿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！出什么事了？白帮他们诬陷盘门销售假药，打伤了我们的人，还砸了我们的摊位。什么？盘门的人杀过来了！哼，慌什么？这小子还挺有种，可惜只是鸡蛋碰石头，自讨苦吃。一个斗灵强者都没有的盘门，也想和我们白帮争斗？盖山，你等着，头一定不会放过你们的。哼，倒是怕他不来。头来了！萧炎，萧炎，你带这么多人前来，是送上门来讨打的？白城，我盘门未曾招惹你们，而你们白帮却几次挑衅，现在还打伤我盘门中人，看来你们是想率先毁掉当初的约定了。原来你不仅在靠女人这点上很出色，嘴皮子也很能说呀。当初的确约定半年内不随便找盘门麻烦，但是这并不包括受人之托来给你们这群嚣张的新生一点教训。受人之托？受谁之托？无可奉告。如今你们自己找上门来，那也别怪我白帮大欺小了。来试试！今天我要让你的内外名誉扫地！成功，没事吧？哎，有这么热闹的事儿也不叫我。哼，林燕也是我白帮与盘门的私事，萧炎是我朋友，谁要动手就得问问我的离火府是否同意。哼，萧炎，上次靠寒月，这次靠林燕，下次你还想靠谁？你白城有本事，现在就去找林秀雅的狼牙拼一拼。你若敢去，萧爷也不挡着你收拾盘门。哼，没胆子就滚一边去！你，不愧是风府林燕啊！这骂人撒泼的境界，内院无人可敌。听着韩闲的口气，好像是来帮白帮助威的。要帮？哼，原来是你这个卖假药的。这位想必便是盘门的首领，炼制那3种丹药的萧炎了吧？
真是没想到，阁下竟然也是一名炼药师。韩贤学长，我想那雇佣白帮砸我场子的人，应该是你药帮吧？盘门有这个下场，为什么不想想自己犯了什么忌讳呢？韩贤，何必这小子多言？哼，你们俩果然是狼狈为奸呐！林大哥，这些事交给我吧。韩贤，我知道你是怕我盘门断了你的财路。这样吧，你有同为炼药师，大可用炼药师的方法一决高下。若是我输了，日后盘门不沾半点丹药销售；若是你输了，那些暗地里的污糟东西，就请好好收回去吧。哼，你想和我比试炼丹？那个韩贤似乎有几分底气的样子。放心吧。若是韩贤学长喜欢使用斗气比试的话，我也不会拒绝。帮交给我，也好过待会儿当场丢脸。学长，你还是盘算下药帮今后的生意吧。比赛过后，药帮5处人流最多的交易地点，我盘门就收下。萧炎将孙总药方以及盘门永不售卖丹药作为赌注，会不会太过冒险？生活与冒险总是并存的，我相信萧炎哥哥。炼丹比试开始前，先看一下药方。韩贤，你先吧。没想到这次竟会以炼制5品丹药来作为比试。5品丹药，有没有搞错啊？就算萧炎再有天赋，现在也不可能炼出5品丹药啊！这长老看样子是来捣乱的。既然要比，那自然比个大的。这次比试炼制的5品丹药龙力丹，能让服用者在短时间内拥有极其强横的力量。大长老，2个小家伙要炼制5品丹药，会不会太过困难？韩贤炼药师的品级比萧炎高上不少，恐怕这一局韩贤赢定了。那可不一定。你们面前均准备了2份药材，意味着你们有2次机会。这2次机会中，谁先炼制成功，那么谁便获胜。那如果都失败了，该如何分出胜负？毕竟龙力丹可是5品丹药。老夫亦可从你们的失败品中端倪底细，一分高下。药鼎只是外物辅助，最终靠的还是炼药师自己。异火的威力实在太大，这些低阶药品确实难以承受这种热度。希望这东西能坚持到最后吧。这次的火是什么呀？没见过，好神奇啊！我这火焰名为幻金火，是从7阶幻金蝎龙兽的壳骸中寻得。7阶幻金蝎龙兽，那可是媲美斗宗强者的超级魔兽。幼兽破壳而出后，这幻金火会残留在壳骸之中，3天之后便会燃尽，所以必须在3天内将其寻得。这大千世界果然无奇不有。异火，仅有2次机会，急不得。快看，老大开始了！我看韩贤很不错，他的火焰虽比萧炎的异火差了些，但炼药师不仅仅只靠火焰取胜。炼丹并非讲究速度，而是需要一颗不为外物所动的心。若是不能势头持久，那还不如从一开始便稳抓稳打。该你了。炼制之前必须熟悉所有药材的特性，适应最合适的温度，方能提炼出所有精华。这小子好像进入状态了。谋定而后动，加油啊，萧炎！这龙力丹可比想象中困难多了。装蒜的家伙，相信你也肯定会失败的。真可惜，眼看就要成功了，还早着呢。5品丹药哪有这么容易炼制的？看来这龙力丹谁也炼制不出来。既然如此，我只要炼制出来的失败品能超过萧炎就行了。不愧是5品丹药，看来还要更加小心。萧炎，什么味儿？好香啊！哼，是药香。看来韩贤要赢了。虽然只是半成品，但总比完全失败来得好。韩贤已经率先炼成了，真的吗？也炼制成功了。据说5品丹药成型会有异象，可除了先前的药香，并无半点异象。郝长老，弟子已经炼制结束。这也叫丹药？哼，韩贤这家伙竟然为了获胜，宁愿炼制失败品。他是认定萧炎也不可能成功吗？提炼已经完成，接下来便是如何？
萧炎炼制的龙力丹已初具雏形。郝长老，比赛未到最后，谁也不知道结果。萧炎不成了！又站住！给我坚持住！唉，功亏一篑呀！身为炼药师，竟然不知道准备一尊好的药体。完了！萧炎学弟，炼丹失败乃是常有之事，你也不用介怀。郝长老，幸不辱命。不可能！这家伙肯定是趁先前爆炸升级烟雾时作弊了。郝长老，请您检查吧，免得有人不服。韩仙同学，请注意你的言辞，是非公正，我自会定夺。这药箱没问题，色泽和外观都能说明这是一颗炼制成功的龙力丹。我宣布，这次炼药比试，萧炎胜。这吃法不用惊讶，这是修炼之徒的一种机缘，只是你碰见了，幸运地掌握了它而已。这吃法有着一丝浪潮般连绵的意境，只要日后好好磨练，定该能创造出一种属于你自己的吃法斗技。该死！没事吧？没想到这魔兽实力如此强悍。这就是老师提到的血魔天元吗？看样子至少也是斗王实力吧。这些家伙胆子倒是不小。蓝月学姐竟然也在。林舒瑶，怎么办？这魔兽实力太强，一个不慎，我们都会当场中枪毙命。不必与他缠斗，我们三人尽量拖住他。韩月，你趁机进入后方峡谷内去寻找那东西。林修阳，就是林燕口中那个强把前10的高手。这为一个什么手段？尽管用出来吧。地心淬体乳，那是什么？一种精纯的大地之力，经历千百年凝合成的乳液，有习俗的神效，还能帮助界别巅峰之人突破境界屏障。难怪这么说能听口说话啊！心动了？可韩月学姐人挺不错的，像她的战利品是不是有点？你高看这些家伙了。血魔天元可是一种罕见的异种魔兽，体内流淌着狂暴血脉，这种血脉一旦觉醒，五星斗王都要避其锋芒。他们这些人连个正式的斗王都没有，怎么可能战胜他？倒是那个小吞天蟒可以跟他一战。掩护我！斗气化翼，林修雅，你竟然晋级斗王了！不过是危急之下用功法勉强凝聚出的斗气之意而已。哈，原来不是斗气化翼。你要是斗王，那强榜大赛我们还打什么打？原来是依靠像紫云翼一样的功法。林学长，那我们赶紧进去寻找地心淬体乳吧。是啊，还等什么？等一下。那家伙的狂暴血脉觉醒了。月月，快走！韩月学姐，没事吧？萧炎，快走！受血魔天元爪下，救出了想要夺取地心淬体乳的韩月。深知血魔天元恐怖实力的萧炎，不愿看到同门在其爪下折损，所以劝退韩月等人。对于怎样获得能助自己晋级的地心淬体乳，萧炎心中似乎早有办法。这猴子的气势果然比白天减弱了许多，看来狂暴血脉爆发后便会进入一段时间的衰弱期。让吞天蟒拦住血魔天元，你抓紧时间进入山谷中寻找地心淬体乳。小家伙，拦着他！
血魔天元竟然守护了地心淬体乳，那么地心淬体乳肯定距离他的巢穴不远。看来不仅我们人对这地心淬体乳有念想，就连一些魔兽同样有抢夺之意。地心淬体乳的吸髓炼蛊之效，能帮助魔兽在修炼中更容易化人形，就像化形丹的吸引一般。化形丹，想当初魔兽山脉的紫金翼狮王也曾提及。正好本王最近处于化形阶段，只要你给我弄来一枚化形丹，我便给你紫灵晶，如何？云月，云门宗。天皇三玄变第一种，青莲变。而修炼归来的萧炎却得知，吴昊为守护盘门的尊严，正在竞技场与白城激战，新仇旧恨涌上心头，一场大战在所难免。青莲变！哼，狂妄的家伙，在真正的三王高手面前，你这种强行提升实力的手段不堪一击。现在跪地求饶还来得及！刀枪不入，待你断胳膊断腿的，可别怪学长下手狠了。这家伙怎么速度又变快了？离开了玄重尺的萧炎哥哥才更可怕。萧炎这家伙怎么近身搏斗比手握黑尺还强啊？问题应该就出在那把黑尺上。好小子，我是想瞧了你！你难道还正视过我？看来得有汉星殿的东西了。这是白帮动手的报酬之一。小子，今天我让你有来无回！不错的丹药，竟能一下子增幅出这么强的力。胜者亡，败者寇。真正到了生死战斗，没人会管战斗的过程，结局才是最重要的。白城学长说得好，既然如此，这五品龙力丹自炼制出来，还未试过效果，就拿你试试。五品丹药，你真舍得呀？哼，白城学长都舍得吃丹药，我身为炼药师也不能失了面子，是不是？不愧是五品丹药，小医竟然如此恐怖。白城学长，这回该我了。看来白学长的丹药效力似乎并不如龙力丹。吐息铠甲，还挺识货的。就算你有龙力丹，想打败我，绝非易事。是吗？看我如何破了你的龟壳！口气倒是不小。萧炎，招定胜负吧！八极，玄土冥玄。那小子以为靠蛮力就能摧毁老大的斗气铠甲了，简直太天真了！小子到极限了吧？抱歉了，白学长，你的强往多次，我得帮你做。这也太强了，漂亮！
攻击斗气铠甲时，在裂缝里注入暗劲，再从内部炸开斗气铠甲。白城这一场输得不远。萧炎打败白城，将自动取代白城在强榜上的排名。成哥，萧炎哥哥，没事吧？走吧。不知又是哪位学长想要来挑战，还请指教。猎山帮帮主霸强柳晴，没想到这场比赛竟然惊动了他。柳晴，雷娜倒不足为惧，可是你还得罪了柳妃那个无理且记仇的女人。她的哥哥可是强榜前10的顶尖高手，霸强柳晴，内院中能胜过他的学员屈指可数，恐怕就连你那青紫火莲也奈何不了他的猎山枪。没想到你竟然能打败白城，侥幸吧，我们之间也是间接有些过节。不要以为仗着有柳晴撑腰便可肆意妄为，这一巴掌是替萧炎哥哥扇的。哇，好大一记耳光啊！柳妃这次脸就大了，这巴掌扇的真帅气。你竟敢打我！你这个坏女人，我要宰了你！菲儿，冷静。哥，人家欺负你妹妹你都不管了吗？这位同学未免过分了吧？自取其辱，怨不得人。兄，哥，你就这样看着我被人欺负吗？要给我报仇啊！帮我打烂这个坏女人的脸！今天还真热闹。刚看了一场男人间的战斗，没想到女孩子们也不甘示弱。哎，不能吃，这样。你想抢我的东西？我今天心情好，不打你，你赶紧走吧。小妹妹，这东西不好吃，你还是还给我吧。我要长大就要吃它们。长大可是需要时间的。时间对我没用。小妹妹，你吃了这里的药材，好长老会找你麻烦的。让老头知道了也不敢拿我怎么样。真难吃。这样好不好？你把这个果实还给哥哥，我请你吃好吃的。不行，虽然难吃，可这里面有强大的能量。那要不要帮你炼制一下，让它们变得好吃一点？炼制？你是炼药师？只要你将龙须冰火果还给我，我就帮你把你要吃的药材炼制成好吃的丹药，怎么样？你没有骗我。如假包换。若是你炼制出来的丹药不好吃，我不仅要将这抢回来，还要一口吃了你。小妹妹，你看起来不像是能吃下我的样子。本姑娘想吃就吃，你已经拿到果子了，最好赶紧给我炼制好吃的丹药。好的好的，一出去我就帮你炼制。不过呀，我得先去跟好长老打声招呼。一起。跟那个老头有什么好交代的？今年的渴望即刻前往内院深山炼制地灵丹，早一日收服陨落心炎，便能早日替药老炼制身体。这地灵丹即便是在6品丹药中，也能够名列前茅。待会儿你不要远离，记得细细观摩我的手法。能够观摩老师亲自炼丹的机会，我可不会错过。成丹时会引起天地异象，届时你记得躲远些，以免误伤。黑魔鼎现。由于每种药材炼制所需的时间不尽相同，所以我会把所有的药材单独炼制成药液，最后再进行混合凝形。小家伙看好了，可别分神。刻意将火焰温度压制在低温，才会在不毁坏药材的前提下完成提炼，真是完美的控制。没想到炼制6品丹药的药材竟然具备反击的效果。接下来是颇为关键的一步，提纯，这会直接决定丹药的品质，对炼药师的控火能力也是要求极高。林老，有事便说吧。小姐，族长有命令传来了。萧家族长萧战失踪的消息已经传到了族中，族长认为那部分药师怕也随之下落不明。为了安全考虑，1个月之后，族中就会有人亲自过来接您回去。是不是又有人在背后乱嚼舌头了？小姐，
族长大人也是隐约猜到了您和萧炎少爷的一点端倪，而且族中长老们也认为萧炎少爷他配不上你。配得上与否，今后他们自然会明白。小姐，萧炎少爷的修炼天赋确实平生罕见，但他还需时间来成长。若是小姐执意留在其身边，怕会引来家族对萧炎少爷的不满。所以，老夫以为小姐暂时离开萧炎少爷，反而是对他的保护。萧炎哥哥，老师果然厉害。若是我来炼制，恐怕就算花费3、4天，也难以奈何这6件宝。接下来是最后一步了。这阵仗不愧是6品丹药啊！小心，更大的动静还在后面。丹药即将成型，异象将至，快退后！老师，没事吧？起丹！这就是老师所说的天地异象吗？希望可别把那个人引过来。黑角域的那帮家伙最近是否有异动？大长老是担心黑角域的药皇寒风吧？寒风可不只是一名寻常的斗皇巅峰强者，更是一名6品炼药师，异火对他的吸引力无与伦比啊！怎么话说一半就走了？这般波动是6品丹药成型才有的吧？出自迦南学院方下，难道是侯老头的炼丹术又精进了？算了，虽然不怕那些老家伙，但也不便节外生枝。老师，这便是地灵丹。老师，如今丹药已成，您还是先回戒指中休息吧。哎，这灵魂体的确难以发挥全部实力。以前炼制6品丹药，何须这么久的时间？放心吧，老师，我一定会让您再度重生的。快把丹药收好。难道6品丹药都是这般具有灵性，竟然还懂得闪避？也不全是，6品丹药确有一些灵性，但只是极为模糊的感觉。不过这地灵丹经过了古灵轮火的催化，灵性自然会更浓郁一些。6品丹药便具有这般灵性，那更高阶的岂不是还能口吐人言？好了，现在说这些也没什么用，今后该知道的你自然会知道。老师，怎么了？有人正在朝我们这儿赶来，而且来者实力极为强横，快躲起来！好恐怖的速度，幸好老师及时察觉。不知是何方朋友在我内院之中炼丹，能否现身一见？这人实力要比那些长老强上许多，所料不差的话，他应该便是内院最具威信的大长老吧？莫非已经走了？别动！难道真的走了？没事的，这次确实是走了。站住！这声音难道还是被发现了？你是何人？转过身来！紫妍，原来是你这个小丫头。哈哈，怎么样？我这长老的声音可以以假乱真了吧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你别管我怎么知道的，你上次给我炼的丹药吃光了，我来找你炼药的。看来我在你眼里就这点作用。为什么我长大？跟我来。这次可要帮我多炼制一些哦。香哥哥，你回来了。他们俩怎么打起来了？
5号吵着要去竞技场，胡家怕他又输掉火能，让5号必须赢了他才能去。这小姑娘应该便是萧炎哥哥提起过的紫妍吧？是啊，这不丹药吃完又来找我了。紧急拦不住你。轩儿小心！你诓我！你不要打！抱歉，没吓到你们吧？万一萧炎受伤不能给我炼药，就算你们是萧炎的朋友，我一样饶不了你们。萧炎，你快给我炼丹药啊！这哪来的小孩？年纪不大，口气都不小。算了，不跟你计较了。怎么还要打？兵不厌诈，可不。这女孩年纪虽小，可体内似乎蕴含了极其强大的力量，真动起手来，咱们这儿没几个是她的对手。那药材都在这儿了，快帮我炼药。这么多药材，你又让好长老大出血了，他非被你气死不可。胡说，这药材是我自己在深山里找到的，我生来就对这些天地灵物有感应，才不是偷那个老家伙的。哦，特殊感应？这内岳深山中哪里有灵药我都知道。不过大多数灵药都有实力残酷的魔兽守护，就比如那山谷中的血魔天元，我去了几次都被他打了回来。后来在内院遇见一个银色头发的女人，我看她顺眼，就告诉了她血魔天元守护的东西，也不知道她有没有得手。她说如果得手还要分我一份呢。没想到韩月知道地心淬体乳的事，竟然是紫妍告诉他的。给你炼制药材真是消耗力气啊！你总不能让我白干吧？你想干嘛？也没什么，只要我去深山探寻药材的时候，你跟我一起就行。随便你。不过我只带你去找药材，如果遇见守护药材的魔兽，你得自己解决。当然，师家要我出手也行，必须给报偿。那是当然。成交。东西晚上帮你炼制，你明天过来拿吧。知道了。萧炎，听说你回来了，快来跟我打一场！竞技场的那些兔崽子看见我就跑，太不过瘾了。林大哥，你先等一等。哼，择日不如撞日，使我一招。我来陪你打怎么样？怎么是你？萧炎可是我罩的，他要是伤了，当心我一口吃了你！哎，本来还想多待会儿，没想到遇到个扫兴的家伙，我走了。这蛮力王在，你也不早说，我刚准备告诉你，你就冲上来了，你还笑？你知道他的身份吗？